说起四川泡菜，那酸辣香麻的滋味是很多人都爱的味道。可如何在家就吃到正宗的四川泡菜呢？泡菜的发酵菌应该如何培养？泡制时应该注意些什么事项？如何让一种泡椒汁泡出100种鲜滋味呢？健康新时代请到了来自四川的厨师，教您做最地道的四川泡菜和泡椒老坛子，给您的餐桌带去新的下饭小菜。走进健康新时代，快乐生活吃出来。您现在正在收看的就是每天带给你好味道以及很多养生知识的健康新时代，我是大嘴。今天这里进行的是美食 DIY。说起四川的泡菜，我相信呢你一定吃过，而且这四川泡菜呢算是咱中国的国粹。我相信如果10个人中呢，一定有那么9个人喜欢吃四川泡菜。那个人是怎么回事啊？他肯定不喜欢吃辣，四川泡菜以辣著称。那今天我们就教你如何做四川的泡菜。给人请来的大厨呢是来自于青岛的川菜馆的大厨。大厨，您向电视机前的好朋友们自我介绍一下。你好，我是四川人，会做地道点泡菜川菜。那好，欢迎您傅师傅，欢迎您。你好。今天呢我们就跟着傅师傅学习做泡菜哈。那么泡菜究竟该怎么吃才能吃得更健康呢？给您解答这些问题的是大家非常熟悉的老朋友，营养健康老师王静老师，欢迎。大家好，两位老师都来了。那么现在呢，我们第一步选择一个泡菜坛子，是做咱四川泡菜的第一步，是不是？对。那做这个泡菜吧，选坛子很重要。没错。你看今天呢，首先呢，选的坛子分2种。第一是就是现在我们的这种玻璃的透明的，就是它便于好看，肉眼直接能看到里边的东西。没错，好处它是透明，坏处呢，它因为它这个坛子比较薄，它不像那个瓦罐那种坛子。没错，很薄，那种坛子厚。然后那种坛子吧，就是密封性好，因为这种它不阳光射不进去，然后更容易保存那里边的避光效果好。避光效果。今天呢，我们是为了方便让您看到这里面该怎么操作，我们用这个透明的坛子。如果说你在家里呢，只有这透明坛子，最好呢把它放在阴凉的避光处，避光是不是？就是一般是常温不能超过5度以上，最好是潮湿比较阴凉的地方。大厨，我要问你一个问题，你看您刚才说这个呢，密封性不如那种平时用那种陶瓷的那种，是不是？那怎么来辨别它的密封性好和不好？首先吧，这个坛子，你看，可能大家看的这个坛子不是普通的坛子，边上都有一个边儿，没错。然后这个边儿周围是可以盛水的。的确，这边是可以盛水的。装水的目的是什么呢？就是起到密封的效果，就是一点儿不能透水。就是一盖，你看盖上盖儿。往下一盖的时候，它坛子肯定会冒泡，这个没错，让水会冒泡。的确，哪怕有1个2个泡就行，要是不冒泡的话，它就可能是透气儿漏红。我们这个冒泡是个好坛子。对。再就是注重什么呢？这个坛子边上的水必须得常年有，不能断水。这个水如果蒸发干了之后呢，您别忘了里面得补点水，是不是？所以说经常得检查看看边上有没有水，保持里边是一个密闭的一个。对，没错，一点空气进不去。这个呢是对我们这个四川泡菜坛子的一个最起码的要求。那接下来咱选择一个好坛子之后，咱就开始正式的来操作我们怎么做四川的泡菜，好不好？首先呢，放在一边。今天我看到这边有一筐的蔬菜。有萝卜，还有彩椒，还有胡萝卜，是不是？包括我们这边有豇豆角，还有西芹，还有好吃的什么四川的辣椒。这个泡菜的水，是我们要做泡菜的第一步。没错。它这个水吧，不是普通我们那个什么自来水啦，或者是生水，这是我们这会儿现在烧的开水，开水烧开了之后放凉，然后就是凉白开，凉白开水。只能用凉白开水，因为这个泡菜吧，它忌生水，这是最大的一块。对，忌生水，对，忌油。生水当中是含有杂菌的。那我们这个腌四川泡菜主要是起到一个发酵的一个过程，会产生一些乳酸菌，这些杂菌就会杀死我们所产生的乳酸菌，影响我们泡菜的这个。就是泡不出来了，对，是不是？在这边呢，我们烧着。今天我们选的这几样是在四川的家庭中经常出现的几种四川泡菜的食材吗？这些都就是每家都有，常年都能看到这些。选料比较就是很普遍，都能看到。但是我们泡的时候吧，就是像这种质地比较软的，没错，像质地软的，包括像我们的豆角、像黄瓜这些东西，就是咱尽量就是泡的时间短一些，因为它这质地比较软，没错，泡的时间长了吧，就影响咱吃的口感。的确，不能超过12个小时，一般10来个小时就够了。像今天晚上投进去，明天早上就可以吃。而且它吃出来很脆，
很香。那就好。那么其实今天啊，说到这个四川泡菜，它的一个精华所在是什么？就是这个泡菜汁了。首先选点香料，八角。来点八角，这个香料它是一个就是多年坚持的一个方子吗？对，在我们老家吧，它选料可能很普遍，随便撩上点在里边，它们都能出来味儿。就是主要的用的就这4种，是不是？辣椒和花椒是最重要的，必须得用，因为辣椒和花椒必须得用的，因为四川菜少不了麻和辣。对。然后我们加点茴香，来一点点八角，加点桂皮，放在一起。这个最好是用那个香料盒，香料包6包那种棉纱袋的，没错，纱布也对纱布，这种呢在市场上也能买到。好，这种金属的，给它扣上。咱之所以要把这个调料单独放在一起，因为它这个太碎了吧，你捞的时候很容易跟着带着泡菜一块带出来。如果全部就这个一个包装在里边，就不会拿出来，而且时间长了，像1个月之内换它一次。这些东西随时可以换。1个月要换它一次。对。好，这会儿水开了。好，我们把这些香料往里边稍微一煮。这时候就开始煮我们的这个泡菜的汁儿了。先放入一点干辣椒，我们的调料包要放进去了。其实我吃过一些四川泡菜，或者说在四川的人家中能够看到，他们的这种泡菜中呢少不了这种泡姜。这个泡姜的主要的目的，除了调味之外，有其他的目的吗？能去腥，增香，去腥以及增香啊，对。而且这个姜泡完之后，它吃起来的时候就不是那么辛辣了，对。然后呢，也是脆脆的，带一点点酸的味道，很好吃。用大片就可以了。这样子稍微煮它一会儿，把辣椒的辣味煮出来和那个。和我们这个料包里面这个调味料的一些味道，全都融进我们的汤水里面去。那这边大概要煮多长时间？大约5分钟。那这个汁水呢，我们熬到最后呢是需要带凉的，带凉也是需要一定的时间之后，是不是？制泡菜水是通过它发酵，然后才能往里边投这些原料。一般需要2到3天左右。2到3天左右。那我们之前已经给大家呢腌好了这么一坛儿，就是说这个泡菜水呢已经带凉了2到3天之后，一般。然后坛这边你看提前泡的那个泡菜里边放的那个辣椒会出现那种轻微的变化，也就是什么呢？它那个辣椒边上有那种小气泡，就是发酵出来的。只要一看到那种气泡出现了，也就说明这个泡菜水好了。也就是这会儿咱就可以往里边投我们要吃的投我们的原料了。对。其实，在四川老百姓家里呢，一般都有一个四川的泡菜坛子，而且就里面这个四川的泡菜的这个水也是一代传一代，基本上家里都有个几十年传下来的。对，刚才听大厨说，就说他们家的这个泡菜坛子就是已经这个汤已经是几十年的老汤了，是几十年传下来的。是不是几十年了？恰巧就是这么一个习惯。大家知道，几十年传下来的汤，我们在往里放食物，依旧会出来好的泡菜味。但也有人质疑说这样不卫生。你想象一下，这几十年这么一锅汤水，它放在那儿肯定不干净。这句话有没有道理？实际上是没有道理的，因为四川泡菜的一个过程主要是一个泡渍发酵的一个过程。它主要的是产生这个乳酸菌，那乳酸菌呢就可以抑制其他杂菌的一个生长，所以呢反而其他的细菌是不能在这里边生长的。其他的细菌生长不了，只能有乳酸菌在里面。对。这乳酸菌够牛的，是不是？对。那一般现在也有人担心说这个吃泡菜呢，它相对来讲对身体不好。但也有一些人站出来说什么，说其实时不时的在吃饭的时候搭配一点点四川的泡菜或者说腌制菜，对身体是有好处的。对。那这话又怎么讲呢？因为这个四川泡菜，我们制作的时候大家都看到是选用这种很新鲜的各种各样的蔬菜。没错。那而这个泡渍和发酵的过程呢，相当于对这些蔬菜进行了一个冷加工。那这些蔬菜的营养素就没有怎么被丢失掉。第二点呢，就是说，这些蔬菜当中含的维生素无机盐还有矿物质，经过泡渍发酵，反而会得到了含量上的一个提升，对我们人体的健康还有营养是非常有益的。就是说，它本来有一些无机盐之类的，会加大它这种含量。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这个四川泡菜，它是一种泡渍发酵的这种生物工艺呢，会产生大量的乳酸菌。那我们大家都知道，这个乳酸菌对我们调节肠道的这种生态平衡是非常有益的。那促进我们对人体对一些营养物质的消化和吸收。一说起乳酸菌，我会想到酸奶，没想到这泡菜里面也有而且呢，你看今天我们用的这些食材呢，搭配起来呢，也都是很家常的。相对来讲呢，很容易找到的一些食材。咱在切这个辣椒这原料的时候吧，块一定要大点。这个怎么讲？
坛子里边不大好捞，太小了你捞不起来。再就是如果太小块了吧，一泡它更容易泡软，泡软不好吃，不好吃。因为泡菜出来它是个香脆、清脆的，对，要脆生一点的。哎，这咬起来的时候有那种口感在的，是不是？现在我们已经把萝卜以及胡萝卜还有彩椒切出来了，赶快放入我们好。记得这一坛水是我们煮完之后呢，静置了2天至3天左右的，里面的辣椒已经开始微微的冒小小的气泡了。然后这个原料放之前吧，就是洗好了，一定得把它晾干。因为这个泡菜最忌的是什么呢？生水。哎，别说哈，你看，你还真是提醒大家，有的时候你想啊，这之前这个锅里面咱用的不是生水，可洗这个蔬菜的时候，可能有些水就沾在这个表面了，你一起放进去了，一点点都不行，里面有一些细菌影响乳酸菌的产生。而且呢，刚才这个大厨提到，就是我们可以选用玻璃的这种坛子，也可以选用陶制的，但最好呢是不要选用那种就是内壁带釉彩的。虽然内壁带釉彩的好像清洗起来这个比较容易方便容易一些，但是呢，这种釉彩的经过长期的泡呢，可以溶出一些含铅的物质。那含铅的物质对人体是有害的，所以尽量不要选用内壁有釉彩的。听到没有？内壁有釉彩的尽量不要使用，对，即使它很方便。对，这边我们把豆角还有西芹也要来切一下，一起放进去。看到没有？我们这边哈都是特别干爽的，因为之前呢已经风干过了。我觉得马上到岁末年终了，我们吃这种各种大餐的宴席的机会就多起来了。没错，就搭配一点这种四川的豆角这东西吧，就不用切了，就直接一碗往这边一撩行了，这样好捞。没错。搭配点泡菜吃，很适合宴席或者说解解腻之类的，开胃解腻，而且还有一个醒酒的作用。没错，其实你看哈，说来说去，老百姓家里是少不了各种小的腌制菜的。你夏天的时候腌那种很快就吃的，然后到秋冬季节腌那种能储存一冬天来吃的。那今天呢，教你的就是在这个季节，冬天，然后呢，你能吃上一冬的又好吃的，你最喜欢的那种四川的泡菜。这边西芹也是大块切好了放进去。我们这个坛子哈，从无到有，现在呢已经接近好塞进去一大半了，而且色彩艳丽。没错。这个泡的时候吧，就是经常3、2天，一天倒它一次，要把循环。那我们倒它干嘛？为什么不把这个汤汁正好没过它？因为通过一泡吧，这里边蔬菜里边含的有水分，慢慢这些水都会往上升。如果你现在多的话，以后会渗出来。哎呦，刚开始这一次我们投的比较多，以后吃吧。它就不可能是一次把吃完了再投，这是有远见的想法。就你是边吃一部分再投一部分，吃一部分投一部分，就循环着走。这个不用去压它是吧？不用压我们的菜。我还有一个想法，你看刚才呢，大厨把这些蔬菜呢，啪几段之后全都放进去了。我想说，这个四川泡菜对蔬菜有没有要求？比如说什么菜适合腌它，适合泡它，什么菜就永远不能放进泡菜坛子里面。这个吧，有一些菜是不能放的。那比如，你像常放的，我们是。萝卜有辣椒了，辣椒，胡萝卜，豆角，大头菜，就是那种卷心菜，对。然后像普通的蔬菜，有一些菜不能放的是哪些？像常用的什么西红柿、叶子菜、西红柿，绿叶菜，绿叶菜是不能泡的，那正式的开始腌它之前呢，一定得先调个味儿，不然它是没有味道的。对。那我们加入什么呢？咱腌泡菜吧，就是肯定少不了是盐，没错。咱这个盐的比例呢，就是比咱正常做菜的要多，而且要咸，多是多少来？吃的很咸那种就对了，很咸的那种。对。可我在想，我们今天这是半罐子这样的蔬菜，我们大概要放出多少盐呢？这样就是大约的话，放上200克行了。200克，就是说呢，4两左右，对，4两左右的盐，一定得咸，因为它这个长时间泡吧。盐少了的话，它就会很酸。很酸呢，它就吃出来肯定口味就不对了。哎呦，要放好多。对，然后冰糖，放冰糖是怎么回事？因为本身这个一泡了吧，它是不是很酸？对。那如果糖放里边，它就能缓解它的酸味了，中和它的酸味。而且甜的东西有利于这种乳酸菌的产生。没错，那我想说，如果是用白砂糖或者是别的糖，可不可以呢？不行，这个只能用冰糖。这个冰糖有什么样的好处？但是冰糖放里边，它好处是什么呢？就防火热的作用，这是第一。第二，这个冰糖它甜味吧，它不是像白糖和绵砂糖那种甜。没错，它属于回甜类。对，是不是？然后呢，我们放了多少克呢？冰糖放20克行，20克左右，然后再加入什么？然后最主要的就是什么？那个白酒，白酒就是泡菜千万不能少的就是白酒。
真的是白酒，就是白酒，而我还以为且是白高粱酒。高粱酒，高粱酒必须用高粱酒吗？必须用高粱酒，用别的酒不不能行。你可能说用茅台，茅台可以太放上点。奢侈了吧？那个是多高端的泡菜，是不是？这个是上国宴的泡菜，这个白酒吧放里边是起到一个也是缓解酸味吗？缓解酸味，然后最主要是增香。增香，来一点点酒，别忘了哈，这个酒是我们今天大厨的杀手锏，多少量？1两行，一两一个坛子就这放上些1两行。哎呦，而且这个酒吧以后不能往里边加，冰糖和那个酒是经常要往里边加。冰糖要总加，那我们看这盐有没有总加呢？盐也肯定要加，你泡的时间，你要这次原料吃完了，你一下子再投进去原料，它就没味儿了。你就是反复的加，就是这个水你不换，但是这味儿你必须要去调了。现在就这些酒我们全部倒里边，好，而且这个酒对身体也是有好处的。现在我们都提倡，就是说35岁以上的男性和过了绝经期的妇女呢，每天适当的饮一点白酒，对心血管系统非常的好。吃泡菜也可以哦，对，这边当然要适量。这边是不是全部可以了，大厨？这样就好了。这就是我们泡菜的整个制作过程。对，整个过程就第一次做泡菜吧，一般2天就可以吃了。第一次泡菜2天之后就可以吃了。四川泡菜听起来的时候像是一个四川人的神话。今天呢，我们把它的面纱揭出来了，希望你呢能够把这个步骤记下来，在家里好好的享受四川泡菜。那今天既然给您请来了哈，四川的大厨，不可能只让他做一种四川的当地小吃，还有一道四川当地的小吃现在风靡全球。为什么这么讲？因为很多人都爱吃辣，很多人都是对它欲罢不能。第二道菜呢，也是风靡全球的一道名菜——泡椒凤爪。怎么来操作？是不是一样很简单？很简单，这就是内行看门道，其实外行也一样，一看就会了，没什么很麻烦。我看简单的原料。我看您今天选择的不只有凤爪，还有什么猪耳朵，包括呢猪尾巴，是不是？然后这边呢还有一些鸡翅膀的尖儿，是不是？那我们今天这些东西都要泡在我们的坛子里面，对，都要泡在里边，因为这个可以叫它什么泡菜老坛子或者什锦泡菜，因为它东西很多嘛，品种很多，吃起来吧可能也是别有一番风味。它不是简单那个鸡爪子，吃个猪耳朵，吃个猪尾巴也挺好的，也挺好的。而且你可以来一个泡菜拼盘，对对对，刚才是来一个全素的，这个来个全荤的。全荤的，现在依旧是老规矩哈。正式来进行泡之前呢，得先对我们的原料处理一下。对，我们先做个初加工。初加工。好，说起这个四川的这个泡椒凤爪也好，还是泡椒猪尾巴也好，还是泡椒猪耳朵也好，它都有一个特点，就都属于是那种酸辣型的胃口。对，是不是？这个东西吧，都要提前焯水，提前焯水，把它那些血脂什么全部撇掉。好，锅中来点水，我们这边呢准备烧着。这些东西啊，它嚼在嘴中的时候呢，都属于是酸辣的味，而且呢，吃起来的时候都是那种很脆硬的，而且需要让你用牙齿去咀嚼它，去嚼它的那一种。就是你觉得它辣，然后你还很喜欢吃那个骨头上面那一点点肉。对，因为它香味啃来的感觉，啃起来特别的过瘾。说的有道理。那么这边我们出水的时候吧，放上点盐，这时候就要放盐了，一定得有底味儿，然后吃要不然没味儿。哎呦，我们这些食材里面就要有一些味道，而且呢，我们用了一些花椒，包括我们这边的茴香、桂皮，还有八角，包括大葱以及干辣椒放在里面一起来调味。猪尾巴要给它斩断吗？对对对，斩成一段一段的。看这猪尾巴，其实几乎都是软骨，没错，有很强的一种美容效果，而且可以有美白、保湿、淡斑、去皱，非常的棒。猪耳朵也是，是不是？猪耳朵也是，这种软骨的东西都是含胶原蛋白特别丰富嘛。没错，那包括我们这个凤爪、鸡爪子，一定的记住要处理这个步骤。对对对。而且它那个掌中间吧，有一些那个黑点儿，咱也得把它剪下去。有些没有。那其实包括这个步骤对健康来说也是很有好处的。对对对，鸡爪子也是这种这个胶原蛋白含量丰富，而且呢，鸡爪子还含有丰富的钙质，对我们的软化血管也是非常有好处的。没错没错。好，这边为了卫生，我们给它剪下去，还要给它先再改刀，然后它小点吧，便于入味儿。没错，我们一般吃到的但是不能太小了。一般吃到的呢，也都是斩开的、斩断的这种。对。好，放进我们的锅中。要是家里边有时间弄的话，可以把它去骨也行。去骨，但是相对来讲比较麻烦一点。就是去骨就麻烦点。而且我觉得吃泡椒凤爪的那个，你一定能享受那个啃的过程。对，就是吃啃的那个过程，然后才能吃才快乐。对。
的确，我们这边给它斩断。其实现在啊，吃泡菜呢，总会面临很多争议。你知道现在很多养生专家就会跟我们大家说，其实泡菜呢，它有一种亚硝酸盐，是能够致癌的。那这种说法其实有没有道理，王晶老师？怎么说呢？实际上，这种硝酸盐和亚硝酸盐啊，是存在于我们土壤当中的一种含氮的化合物。它在随着农作物的生长呢，它就可以蓄积在这种农作物的这个身体内。你像一些植物啊，还有一些粮食啊，还有一些甚至一些肉类当中啊，都含有这种硝酸盐和亚硝酸盐。但是呢，硝酸盐和亚硝酸盐只有就是经过一些特殊的一些这个变化，才能变成是致癌的物质亚硝酸胺。那造成这种变化呢，就是有一些微生物，有将近100种的微生物，或者是一些特殊的一些酶类可以发生这种变化。那虽然这个四川泡菜呢，我们的蔬菜当中含有这种硝酸盐的成分，但是呢，我们知道四川泡菜的它的一个加工过程，它主要是一个乳酸发酵的一个过程。没错。所以说呢，它这种乳酸菌就抑制了这种有害成分的产生，从而抑制了亚硝酸盐和亚硝酸胺的产生。哇，那这么说的话，其实吃这种泡菜也好，还是说吃这种泡椒的这种各种食物也好，是不见得真的会出现这种。对，相反它是安全的，而且这个我们经过测定呢，四川的泡菜还有这种泡制的泡椒凤爪，它的亚硝酸盐的含量是非常低的，大约是小于5毫克每千克。那国家规定的它的一个安全的量是小于20毫克每千克，所以是远远低于国家的标准，远远低于。所以说，不敢吃泡菜的朋友，又喜欢吃泡菜的朋友，现在可以放开了来吃了哈。这边我们在锅中将我们的猪耳朵以及猪尾巴，还有我们的鸡翅，当然好吃的凤爪已经放进去了。这个时候需要简单的煮一下，还是彻底给它煮熟？这样简单的煮一下，就是大焯些水到8成熟，就是8成熟。用筷子一扎，这样能扎透它。一般煮的时候吧，就分开煮，不要一块煮，像成熟度是不一样的。它这个煮这些东西吧，火候很重要。大约吧8分钟左右。那之前呢，我们已经给大家煮好了哈，我们这边的猪尾巴、猪耳朵，还有鸡翅，还有鸡爪子。哎，咱们煮完之后还需要给它泡一泡吗？这些东西所有的煮完了，就一定要用汤流水把它冲干净，就是把表面的油脂和血污全部冲干净。那如果冲不干净的话，再泡在坛子里边，它会出现这种油污，甚至可能是成那种冻，就是打成皮冻那种。所以说，就是说它的胶原蛋白已经凝固了，对，是不是？而且冲干净了，冲的时间长了，它鸡爪子还显得白，还显得美观。那现在就开始正式的来腌它。我们这边呢，记得哦，你看已经冲到什么程度？这个里面泡出来的水呢，已经基本上一点这个油花都没有了，这个就是刚刚好的，很清澈了，反复冲洗出来的。然后咱现在就开始泡，没错，把这个最主要的就是小米辣，我们的法宝小米辣。小米辣这个市场上就有的卖，没错。就是如果在我们老家的话，就自己家里边自己家里来弄就可以了，就用那个泡菜坛子自己泡的。好，一看小米辣，我不自觉的就开始啊。怎么讲？生津是不是？那种辣，想象那种辣味的劲爆感，没错，刺激你消化液的分泌了，有点这个望梅止渴的感觉。那其实大厨，你看在家里面哈，如果说呢，我们想自己做这种小米辣的这种泡椒，不想买外面的，成本有点高的话，那这应该怎么做呢？大厨，这个就是泡菜坛子那个泡菜都可以泡出来，就直接像我们刚才那个泡菜坛子里边。那就等于是把小米辣放进泡菜坛子里面，就会变成这个颜色。对。那我们这个汤水就是刚才我们泡菜那个汤水，就是泡菜的原汁水。刚才大师已经教你了，而且呢，大师要提醒你哈，如果说你这个汤水呢泡完一次食物之后，千万不要扔掉它，是不需要换水的。对，也不是不是，而且是时间越长越好，越长越好。对。好，这样我们就可以把那个将我们的食材放进去，往这边。那其实很多朋友啊，经常会有一种想吃点风味怎么办？把这个泡菜拿出来之后呢，你可以拌一点花椒油来吃。那么可以用我们的胡姬花的古法小炸花生油，炸一个花生油，然后一起凉拌着吃也还不错的。而且这种古法的小炸的胡姬花的花生油呢，有一点浓浓的花生的香味，非常的健康，很棒。我觉得四川泡菜它之所以就是这么受欢迎，传承这么多年，就是它给人一种很亲切的感觉。没错，它在我们的生活当中随时的等候着你的召唤。当你需要时，它可以随时奉献。喜欢吃泡菜的人真的是越来越多。这个我们也需要来回的翻它吗？比如说几天之后，然后我们来翻。一般这个就是你想今天泡的话，5个小时就可以吃了。这个5个小时就可以啊？对。可我们那个泡菜为什么要泡那么久呢？泡菜还要通过发酵的。它这个实际上，我们是用坛子装，
平常吧，用那盒子什么泡就可以。就是说，如果说你在家里面，你如果想呢一次性省事儿，哎，您这个一冬天您就够吃了，选那个大的坛子。如果说您呢想随时泡随时吃的话，选一个小坛子，哎就 OK 了。那咱这边就可以了啊，这样就可以。把它放在依旧是阴凉的地方。边上这个需要密闭吗？还需要是不是需要放上水？边上还是要还需要倒上水的。放上5个小时，我们的泡椒凤爪，包括泡椒的猪耳朵、泡椒的猪尾巴，包括里面的泡椒鸡翅，就可以端上你的餐桌了。